大家好，这里是看得说，我们今天的话题是肌酸。到目前为止，肌酸作为提高肌肉力量、提高肌肉体积最有效的补剂，它的位置在过去的20年中一直没被动摇过。那么肌酸是什么？它对身体都有什么作用？它是通过什么方式提高运动健身的效果？该如何选择和食用它？我将制作肌酸的系列视频，为大家就肌酸的一揽子问题一一讲解。今天是第一期，肌酸是什么？它对身体在运动方面的作用都有哪些？要了解肌酸，我们要从 ATP 三磷酸腺苷说起。在肌丝滑动学说的视频中，我讲过，肌肉能产生收缩，是因为粗肌丝的横桥拉动和放开细肌丝。那么支持横桥运动的能量来源就是 ATP， 它是高能量分子。当 ATP 被利用时，它就变成了 ADP， 同时产生能量，就是这份能量支持了横桥的移动。为了重新合成 ATP， ADP 会与磷酸肌酸结合。磷酸肌酸就是肌酸与磷酸集团结合的物质，它在肌肉细胞中充当储备能量的角色，通过释放磷酸集团来重新合成 ATP， 提供能量给肌肉细胞在高强度运动中使用。通过上述介绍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肌酸是 ATP 产生循环功能的重要物质，它对肌肉和运动有一系列的作用。第一，提高肌肉的爆发力和力量。在训练强度的视频中，我讲过磷酸原功能支持0到6秒钟的高强度运动，在这个时间段的训练主要发展肌肉的爆发力和力量。肌酸储备量增加，就意味着在单位时间内有更多的 ATP 供应给肌肉，肌肉就可以表现得更有力量和速度。许多研究报告显示，肌酸对于爆发力和力量有巨大的促进作用。第二，促进肌肉体积增长和恢复。肌肉体积的增长体现在两个方面，肌浆和肌纤维的增加。关于这个，我在肌浆和肌纤维的视频中有所介绍，不了解的小伙伴请出门左转，这里我就不再赘述了。回到主题，肌酸可以促进水分进入肌肉细胞，促进细胞的水合作用，这使肌肉细胞膨胀，从而增加肌肉体积，这个过程属于肌浆体积的增加。其次，肌酸可以增加肌肉细胞内磷酸肌酸的储备和再制造，这意味着在训练过程中，肌肉细胞能更有效地产生能量，让你能够使用更大的重量做更多次的训练，这就造成肌肉损伤程度增加了，刺激了肌纤维的增长，进而增加了肌肉体积，在这里属于肌纤维体积的增加。以上两点说明肌酸可以全方位增加肌肉的体积，无论是肌浆还是肌纤维。最后，肌酸不仅在运动中发挥作用，在运动后的恢复阶段也起着重要的作用。刚才讲过，肌酸可以提高肌肉细胞内液体的保持能力，减少肌肉水分的丢失，这对肌肉的恢复非常重要，因为肌肉细胞的脱水状态会延缓肌肉修复的过程。还有，在训练时，尤其是高强度训练，会产生很多自由基。自由基是一种能够对肌肉细胞造成伤害的不稳定分子，体内自由基的增加会导致肌肉疲劳，加速肌蛋白的分解，影响肌肉生长的速度。肌酸可以中和自由基，从而减少其对身体的伤害。因此，肌酸通过水合和抗氧化作用，不仅可以支持更高强度、更长时间的训练，而且还可以帮助身体更好的在训练后恢复，促进肌肉的修复和生长。第三，肌酸可以应付乳酸带来的副作用，这一点对于肌肉训练者来说非常实用。在高强度运动中，肌肉会产生乳酸，这是由糖酵解功能产出的一种代谢产物。乳酸盐生成导致氢离子堆积，造成肌肉内部环境的酸化，这就是训练时出现肌肉酸痛的原因。氢离子堆积会削弱和抑制肌肉横桥的工作能力，让肌肉出现疲劳状态。然而肌酸能够帮助我们应付这个问题，对力量选手来说意味着能够进行更多的重复次数，对于球类选手来说意味着能够在比赛中更灵活敏捷地奔跑。好，我们来总结一下今天的话题，肌酸与磷酸结合形成磷酸肌酸，磷酸肌酸是合成 ATP 的重要物质，肌酸可以提高肌肉爆发力和力量的运动表现能力，促进肌纤维和肌浆的全面增长，还可以增加肌肉细胞的水合能力，减少自由基，减缓肌肉的疲劳，增加肌肉在训练后的恢复和生长能力。因此，无论是对专业运动员还是运动健身爱好者，
肌酸都能为他们在训练和比赛中获得优异的成绩提供有力的支持。可见肌酸几乎在抗阻力训练层面的每个环节都发挥着关键的作用。那么肌酸对于肌肉耐力方面有正面还是负面的影响呢？对于关心体型的人来说，尤其是减脂方面有帮助作用吗？我会在后面的视频中给大家讲解，敬请关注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